我走在长街中，听戏子唱京城，人杂乱嬉笑中，夜黄退入长秋，悠悠的古城中，听美人朗朗夜色星空，望海东方花灯，看郎君骑了山，夜泊借宿酒家，君在这黑骏马，微风凛凛寻他，我本已醉天涯。又走进西繁华，不舍笑声里。